等了很久，神隐少女终于给问了吗？就在745天都开记不开记者会，不让记者提问之后呢，蔡总统终于要给问了，那会给谁问呢？那也刚好745，大家说这个好像有个谐音哦，大家有觉得吗？好，会不会又是美牛翻版模式呢？好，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来，今天下午呢，蔡英文要来召开记者会了，这是一起呢国安高层会议，然后呢中午的时候邀民进党团来讨论，现在正在进行中，再来下午3点半记者会。接受提问，然后呢开放每家2文字加1摄影哦。但是这一次呢到底会跟大家说些什么，而且给问是真的问到饱吗？那你还记得吗，上一次蔡英文出来面对记者到底什么时候？因为时间真的太久了，帮大家来唤醒记忆，这个大概是2020年8月的时候，当时候你还记得发生什么事吗？就是呢隔一年要开放美国的含来剂的来猪进口，当时候开了一场记者会，就隔了这么久，你有没有发现为什么大家叫她神隐少女？因为她不给问。好，今天开始是否会给问呢？好，今天的记者会到底会让记者问到多深入？其实很多记者也都等着下午3点半钟。那在这边呢，聊天室来跟大家做互动。如果说你今天是这个记者，你要问蔡英文什么问题，或者是你有什么疑问，很想要蔡英文来解答的，聊天室赶快现在加一开放留言，告诉我。你要问蔡总统什么问题？好，很多网友就开始说了，不要只有找绿媒提问哦。准义男要叩谢黄恩了吗？他一直实问虚答就好笑了，接下来归到卸任就没事了。好，来，接下来呢，国民党台北市前议员罗志强也狂酸蔡政府曾经说，政府如果听不到民意怎么样，民众可以拍桌，但是呢这一次他直接把桌子给没收了，好，让你拍桌也没得拍，而且这一躲就躲了2年。如果说记者会只安排回答好的问题，那还不如像这个前立委蔡启芳的建议，游山玩水就好了。好，不要做一个虚伪总统，如果敷衍了事，实用虚答，没有过滤问题就不答，那你干脆做一个虚伪总统，不是 C 位哦，是虚伪。好，然后呢对台湾这是最大的贡献。那么最后一次的提问呢居然是2年前了，各位，比照2020开放来剂的时候这样的进口的模式来让大家问吗？但是现在有很多问题哦，很多只红色的箭，有没有看到绿营黑金渗入，要直接下台吗？内阁何时改组？美国爸爸最大，假博士论文门，后悔挺林志坚吗？有氧网军吗？拜登的狗重要吗？很多问题大家想问，来，我们现在聊天室是开放的哦，你有什么问题想要问蔡英文呢？那罗志强也发文了，或许是对照赖清德拥抱群众，赖清德都在第一线，又或许是不甘赖时代提前到来，不愿被看作跛脚，不得不回归前线。好，真的是愿意回归媒体最前线了吗？名嘴时事评论员谢寒冰说，蔡英文现在出来最主要的原因应该就是被美国爸爸逼的，不过他也说记者应该会问不到想问的，到最后就是跟745天一样，气死我。蔡英文现在他出来，其实我个人认为除了败选的原因之外，最重要的是被美国爸爸逼的。那如果你真的要延长兵役的话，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大，而且对民进党来讲影响很剧烈的一个东西，所以他必须要亲自出来说明。那我觉得他大概又会有一个人帮他写了很文情并茂非常绝情式的这些语言，然后再帮他这样做一个演讲稿，大概再出来讲一下。可是我是怀疑这样的效力会有多高，而且现在蔡英文的声望直直落，那他是不是认为他出来面对媒体之后能够把他的声势挽回？我就不知道，就要看台湾人民怎么选择。可是问题是我比较质疑他的是，他不只是国家发生一大堆重大的事情他没有出来，到现在台南的黑金问题，请问一下民进党到底表现一个态度没有？那拜托我们记者同业好好问他一下，因为国人实在有太多事情想要知道蔡英文到底想要干什么。然后顺便问一下，那苏贞昌到底要不要下来？陈明通到底要不要下来？那内阁到底要不要改组？那你对这些整个国家的大政到底方向是什么？那我们真的很想知道。可是我必须说啦，可能我是悲观主义者，我认为明天恐怕这些东西都不会得到答案。
也就是只对他自己有准备好演讲稿的部分，其他的东西他大概就不会回应了。那甚至我都在怀疑他会不会让其他记者问，也就是可能到最后只有跟他们事先约好的那些庄脚问一问，其他的记者就不问了。基本上因为我对蔡英文已经没有抱任何期待，所以我觉得当然很多人可能会想说，终于700多天了，要看蔡英文讲什么。但是我真的觉得期望越大，失望值越大。只要大家记得他是745气死我这一天出来的，你就知道他代表了什么意思。我看大家不要被气死就不错。嗯，哇，很多人开始提问哦。陈英泰要问蔡总统怎么关中天，陈春照要问哪时候要下台啊？谢谢珍珍，中天新闻，中天加油。李慧莹也想问什么时候下台。台北浪漫想问打高端的能不能国赔啊？我们的 EU Nice 说，疫情对无法打疫苗的慢性病、癌症老人有什么照护跟补助？我相信很多人心里真的都有很多问题。来，我们的采访中心刚刚有回报了，因为记者呢，通常在这种比较大的记者会呢，我们会先把要问的问题大纲好先上呈，好，那让这个蔡英文也有所准备，好好回答问题哦。今天下午呢，这个记者会媒体提问的问题呢，包含了首先兵役延长，再来还税于民、BNT 疫苗的采购，以及民进党的败选检讨、网军黑道以及内阁何时改组等等。至于论文门争议，也有媒体会来提问。好，等一下呢，我们会告诉大家到底蔡英文回答了些什么，持续锁定中天哦。好，再来呢，对于明年的景气衰退，很多人很担心哦，还有这个股市、房地产市场，还有你的投资等等，经济情势比金融海啸时期更加严峻，持续的时间更长也比较久，不确定因素也比较多。财政部的代理部长阮清华表示，国安基金进场时间不排除2年。那国安基金呢，是在今年的7月中旬进场，如果说护盘2年的话，这一波进场的时期可望到2024年7月份。那对于这个护盘2年的说法，国内的投资专家表示支持，他认为这样子呢，对于市场比较安全，政策宣示护盘的时间空间都拉长，也可以备而不用，有助于护盘的弹性。那等一下呢，不知道今天有没有小币哦，等一下来告诉我们啊，今天的最新财经，等一下持续看下去。那接下来呢，蔡总统终于给问了，民进党立委李德维直呼选在兵役延长的记者会让媒体提问，是不是为了要给美国爸爸一个交代？立委洪孟楷也直呼2年多相关的不论是疫情啊、治安啊，还有国内人民重大的议题，都希望蔡总统让媒体问好问满。我觉得其实真的让大家觉得蔡英文总统在这个部分真的是机关算尽，不管是因为美国人的压力，或者是民间的反弹，我觉得他必须来做全方位考量，而不是只是想以拖代变。那当然在在野党不断的要求之下，也我想另外一个部分也就是美国的要求，所以终于在今年，也就是民国111年的最后的一个礼拜，然后要做出相关的一个决定啊。我觉得应该说对于民间而言，我觉得蔡英文总统回应民意的速度实在太缓慢。当然我们在这边又看到民进党柯建铭总召准备把这个案子从查召案改为审查案，那不会言就是要继续再拖下去啊。我想在这个部分，假如民进党不愿意负责任而硬是要拖在野党下水的话，我倒是觉得这个部分能够到立法院的国防外交委员会甚至于院会，我们大家来好好的讨论了解这里面相关的利弊得失，我觉得未尝不好。我们希望今天回违了700多天2年多的时间，蔡英文总统终于愿意面对媒体面对人民。我们希望这一次面对媒体面对人民，不是只是单纯回答兵役延长的问题，更重要过去2年多相关的不管是疫情、不管是治安以及国内重大的人民关心的议题，都应该要让媒体朋友好好的问饱问满哦，绝对不要因为是选举的关系或者是要对相关人等交代而敷衍了事。还是重申，面对媒体就是面对人民。
如果说你今天你是记者的话，或者是你是每天看着我们新闻的话，你一定有很多疑问吧？你要问蔡英文什么问题呢？来，聊天室加一来告诉我你要问他什么问题。今天的行程是这样的，国安高层会议开完了，好，民进党团讨论进行当中，等一下。等一下，马德，你再等一下哈。等一下，我们马上呢就要进外场。下午3:30记者会接受提问，但是哦，每一家两文字一摄影，哎，到底记者可以问到饱吗？很多人很多疑问哦。有人有说哦，不要只找绿媒提问哦，他一直实问虚答就好笑了。很多人的问题，我们把它变成了红箭论文门，你谈吗？有没有后悔挺林志坚？有养网军吗？罗志强也说，如果呢敷衍了事、实问虚答、没过滤的问题就不答的话，那干脆你当一个虚位总统，就是对台湾最大的贡献了。好，你还记得上一次蔡英文接受访问是什么时候吗？告诉你，是2020年底的记者会了，已经这么久的时间，今天终于要出来面对。好，现在呢最新消息我们连线给林晨佑、马德。好，各位观众，我们来关心在台北宾馆的最新状况。那么在稍早中午12:20的时候，总统蔡英文人已经到了台北宾馆，来跟民进党立法院党团的执政党的立委们来进行便当会。因为呢今天下午的时候呢，举国关注哦，总统蔡英文即将要针对兵力的调整来召开记者会，也在今天一早10:30是召开了国安高层的会议。而开完会议之后呢，总统就直接到了台北宾馆来跟这些执政党的立委沟通讨论相关的有关于兵役延长的环节。那么呢稍待会哦，在吃完了餐序之后呢，民进党团的立委这个罗志正就会出面来转述一下在里头的内容。而根据我们掌握到的资讯呢，今天在台北宾馆里面包含了总统蔡英文、副总统赖清德以及行政院长苏贞昌，还有国防部长邱国正都有在里头来跟执政党的立委来进行便当会。而稍待会呢，在下午3:30的记者会当中呢，会是由国防部的副部长柏鸿辉来亲自宣布役期调整的方案。那么目前呢，预估就是会拍板了，在2024开始，94次以后出生的役男就会把他们的役期从目前原本的4延长到1年。而至于外界也都非常关注，到底这个役期延长的部分送到立法院会不会查照改成审查呢？那当然这个部分依旧是争论不休，因为在野党认为为什么兵役延长你送到立法院来审查，是你们执政党自己也不敢替蔡总统下的命令来背书吗？所以这个部分呢是会继续的来争论的。那当然今天呢下午的记者会当中，也是暌违了745天，总统蔡英文又要来接受媒体提问，暌违了2年多的时间，大家也非常好奇到底下午的时候府方会让总统蔡英文来回答哪一些题目呢？我们也稍微为各位整理一下，那包含今天兵役的问题势必是必考题，以及这几天朝野立委都在喊话的我们超征了4500亿的税收是不是应该要还税于民呢？而另一方面有关于民间在采购 BNT 的时候是不是有在卡疫苗，因为呢媒体人一再的踢爆前方拼命的在抢疫苗，那么后方拼命的在卡 EUA， 那么请问蔡总统真的没有来卡这一些疫苗吗？而针对呢败选检讨的部分哦，这个总统蔡英文也是我们今天会特别问到的重点，有关于网军甚至是黑金治国，有关于台南议会的部分到底为什么会黑影重重，我们的总统、我们的副总统到底有没有看到了台南议会的选战蒙上了黑影，那这部分也是大家都会特别的关注。而至于内阁改组是不是什么时候会来实行，行政院长苏贞昌会不会留任，还有最后的论文的题目哦，从一开始的选战的时候蔡英文力挺他的林志坚出现，结果爆出了他的论文抄袭，然后呢总统蔡英文之前还说，哎，看过了林志坚论文的话都会相信他没有抄袭，我们就想问台大都已经做出了撤销学位的处分，那么现在蔡英文还会相信林志坚他没有论文抄袭吗？那么交出这么多论文抄袭学生的国安局长陈明通现在还是任在国安局长位置上吗？还传出陈明通会继续留任国安局长，那么这些议题在今天都是总统府目前罗列出来的提问的清单，那我们也希望呢稍待会在这个记者会当中都能够来一一的提问蔡总统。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状况。
旺旺水神抗菌液，它在呢整个的雾化器里面就持续的喷雾清消，非常安全，也不会伤身，你直接呢接触你的肌肤也都没有问题，没有疑虑的，可以上快点购。还有这边呢有辣气的推荐代码 CTI567 CTI 我辣气，可以享有折扣优惠，请大家好好把握喽。